原标题：世界历史上最大的四个谎言，没一个是真的。至今还有人深信不疑，人类的文明到了现在已经有了好几千年的历史，历史上发生了很多匪夷所思的事情，但是有的事情的真实性很难保证，有严重夸大的嫌疑。毕竟谁也不能穿越回古代去亲眼见证一下。今天我们就来揭穿一下世界历史上的四个最著名的谎言，有的人至今深信不疑。01埃及艳后，不是埃及人，埃及艳后吉克利奥帕特拉七世，她是古埃及的托勒密王朝最后一任女法老，托勒密希腊马其顿国王亚历山大手下的一名大将。亚历山大死后，托勒密自己独立开创了一个王朝，统治了埃及和周围的地区，即托勒密王朝。因此埃及艳后并不是埃及人，而是古希腊人。而且埃及艳后并不是像传说中的魅力妖艳，相反她长得很丑。她之所以能把凯撒大帝和安东尼迷住，并不是因为外表，而是她的内在。埃及艳后是一个很有智慧且神秘果敢的女子。02斯巴达三百勇士，相传斯巴达国王领着300名希腊勇士去对抗200万波斯军队，并且抵抗了三天。这根本就是不可能的事情，别说200万，就是20万，一人一口口水，一分钟就把300人淹死了。事实上当时的波斯军队只有15万左右，甚至连15万都没有，只有几万人。之所以有人传说是200万，是为了歌颂300勇士的宁死不屈、英勇奋战的精神。但是我们佩服一下勇士们的精神就行了，要是真的信了，可就有点傻乎乎了。03特洛伊木马，特洛伊木马来源于古希腊传说。相传希腊联军围困特洛伊，但是久攻不下，于是希腊将领就心生一计，假装撤退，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木马。特洛伊士兵以为希腊军队知难而退，兴奋地把木马当作战利品运进城中。谁知道这个木马里面是空的，深夜藏在木马中希腊士兵悄悄出来打开了城门，特洛伊就此失败。其实当时并没有对这个木马有真实的记载，使人们为了突出希腊工程的神奇，于是编造了一个又一个传言，传着传着就成了今天这个样子。04小个子拿破仑，在很多人的印象中，拿破仑是个丑陋的矮冬瓜。事实上拿破仑身高5英尺7英寸，也就是 1.70 米，设在19世纪属于正常身高，就是放在现在也是中等身材。大概人们传言拿破仑身材矮的原因，是因为拿破仑曾经说过一句话：我的个子是比你们矮，但如果你们因此而蔑视我的话，我将马上砍下你们的头，消灭这个差别。大概是当时军队中的人个子都比较高吧。除了这四大谎言，你们还知道世人曾经被谎言骗过呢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